继续来看中国配偶伫咧家己的网络频道鼓吹中国武统，去互咱的政府废止移亲甲限期来出境。即马是各有两个中国配偶共款是去互检举限期离境。另外，咱内政部嘛扩大清查台湾人去摕中国身份证的，目前是查到14人，目前是全部来撤销户籍，嘛废掉台湾人的身份。外界嘛咧注意讲，伫咧中国的艺人黄安，敢也是包含在内。这陆委会是证实讲，会针对伊的身份来调查。那确定伊有摕中国身份证，嘛依法来撤销伊台湾人的身份。台湾人有中国身份证风波一直拖，根据内政部统计，仅有40多人进入调查庭书，有14个民众被注销户籍。艺人黄安也捌侪摆发表亲中言论，陆委会证实正伫调查黄安是不是申请中国身份证。有包含黄安，不予证实，各自。我们不是对他无可奈何，我们会看看他在中国大陆发展那么多年有没有申领中国大陆的身份证，如果有的话，我们就会立即注销他台湾的身份，也会跟主管机关一起合作，看他跟中国大陆的党政军有没有合作行为。因为鼓吹武统言论后废止居留权，并且限期离境的陆培也，海基会讲支持政府做法，更加以感谢包加税比如，强调若无处理，会像感情相关一直拖。我只希望我能够留在台湾陪我的小孩。他会把小孩拿来，这个做一种也是政治诉求的工具，甚至讲说要武统等等。我觉得我很难想象一个妈妈会这样子，所以他现在讲说以孩子作为一种诉求要如何，其实我会保留蛮大的问号。伫野了后，陆培小妹文琪相关方检举，伫网络发布追捕鼓吹武统侵略言论的影片，一边树立伊讲经过查证，并且通知当事人讲因的意见了后，已经会向相关机关确定废止两人的移亲居留许可，要求限期离境。Hello， 大家好，我是恩琪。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伊面述讲，小美团的影片内容包含台湾几路相差拢是这个5次红旗等等，感谢消灭咱国主权。也若文琪讲到解放军演习展现强大的军事实力，也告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才鼓吹武统的侵略。同时，伊面述也讲，绝大多数新住民拢认同台湾，爱民主自由为核心价值，呼吁民众只有团结，才会到避免分化。记者综合报道。